美好的一天又开始了。昨天晚上刮着大风啊，呜呜的，夜里给我刮醒了，巨大。现在好点了，应该停了。我昨天呢又住在这家民宿了，就是我第一次来天津的时候住的那家民宿。然后这个价格呢，我是头一天订的，它是一个特价房，是94块钱。我看它这个房价啊，清明期间那几天都涨到400-500块钱了。平常它这是150吧，100多大概是。我昨天就算是捡了个漏，94块钱还可以。我今天打算去西北角那边去吃那家王三姑牛肉饼，那家还挺有名的。有一天我打车，有一个司机他也推荐我说让我去吃，那家是清真的，主要是他们本地人吃。这几年呢也是炒起来了，成了一个网红店了。今天咱们就去尝一尝。我又来西北角了，一下车这就特别热闹。这是二姐炸糕，又排大队呢。木记糕点，传统糕点，香油制作。天津三绝，海河牛奶，烧饼，三姨面点，水煮瓜子儿，老味儿五香。我这还导航还找呢，已经到了，走到跟前了。还好人不太多，排一会儿。别找地方排队去，20块吃完了，别占地方去。录个视频，是不是挺感人？那还比较。牛肉饼25一张，紫米粥3块钱一碗，一共花了28块钱。这个牛肉饼外皮酥脆，肉馅儿特别紧实，而且一点不油腻。3皮2馅儿，3层皮2层馅儿，真的比我想象的要好吃多了。把肉饼泡到醋里边吃更好吃。吃完了还剩2小块，粥也喝完了。这牛肉饼还真是名不虚传，非常好吃。我再买2张打包带走。这牛肉饼真的是太好吃了，我自己先买了1张，然后吃着不错，我又买2张带回家去。这肉饼吧，吃起来一点都不腻。我之前还怕它特腻，吃不了呢。结果我一人吃了得有将近1张了。买了2盒这个果仁儿，这是6块钱1小盒，6块1斤是吗？对，1斤。这叫什么豆来着？乌豆。乌豆啊，是咸味儿的。五香的。5香哦，那给我来1斤吧。又买了1斤乌豆，就是煮的5香蚕豆。再买几个炸糕，5个哈，12块5。2块5一个，清真4。买了5个炸糕，吃饱喝足了，先这么着，下回再来。还是西北角的这个美食多，比较集中。我现在去天津西站。西北角这儿离天津西站特别近，我从西站回北京。我现在去坐地铁，从西北角站坐到西站，1号线坐1站地就到了。下了地铁，现在去火车站。现在是2点15，我买了1张2点40的票。北京和天津之间往返的车次特别多，现买现走就可以。提前10分钟进站，从天津西站到北京南站，这个票价也是54块5。
2特香。天津西到北京南站也是半个小时。给老公和闺女带的牛肉饼，晚上就能吃了。